由三立电视台主办的台北最嗨新年城2017跨年晚会日前举办开城记者会，邀请安心亚、周汤豪为跨年系列活动担任爱心大使。安心亚更自曝为台北跨年场献出的第一次，将诚意十足。这是我第一次在台北市跨年，然后就是真的就是可以不用这么早起，因为不用像以前要跑这么远的地方，然后就觉得很开心。然后这次就是因为第一次表演，所以会带来很特别的表演跟很有诚意的衣服。对，我的应该没有欣雅的那么厉害。你都知道我是什么？你身材好啊！谢谢谢谢谢谢，身材好，谢谢。台北是我的家，所以说每一次听到有机会可以在台北表演就特别开心，然后因为住的离市政府也很近，所以说这样子也比较方便，可以带弟弟姐来看我的表演。安心亚不仅第一次在台北跨年，谈到这次活动主题募集爱，她更不忘趁机许愿，期盼恋情快降临。2017的愿望就是希望可以有个新恋情。对，因为2016没有完成的事情就让2017来吧。周汤豪与安心亚最近常一起出席活动，更时常自拍，现场也示范甜蜜合照，邀请大家一起拍有爱的照片。希望大家可以跟好朋友、跟情侣上传，然后可以 hashtag 2017 Love Taipei， 然后像我们大家都，我们刚好比小爱心、中爱心、大爱心，所以说希望大家可以上传一些，然后我们也会上去看。然后是不是会在跨年上，对不对？对啊，超特别的，就看到一大荧幕上面有自己的照片，我也要放。安心亚除了希望在2017年遇见真命天子，她更期许新的一年表现再进步。而周汤豪暌违四年重新出击，成绩也十分亮眼。台北跨年场不仅可以看到两人精彩的演出，还有嘻哈夯团911开场，以及阿令陪大家倒数，跨年晚会肯定精彩可期。完全娱乐综合报道。完全娱乐。